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修一台这个 TCL 王牌的48寸的一台液晶电视。这台电视是一个曲面的，电视。它这个问题是什么问题呢？也是黑屏这个故障。打开以后，屏幕闪一下，然后就熄灭了。像这种问题，我估计也可能是背光灯条坏了。那下面我们来具体的检测一下，看这个问题到底出现在什么地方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电视机现在已经打开了。那现在我们还是用我们的 LED 灯条测试仪来进行对它这个灯条进行检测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对它进行测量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插头啊，这个插头一共分两组啊，一共分两组。那我们现在分别进行测量。这组是96.330毫安，还能往上涨啊，87、97、70毫安。然后第二组，大家看一下这个第二组是88.4、88.6、30毫安，再往上涨啊，70毫安、57.91.8伏。然后再看另一组，这一组显然电压是不对头的，不正常的。说明这一组是真坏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拆屏，换这个背光灯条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咱这开始拆这个屏啊。其实说这个曲面屏跟这个平面的这个屏幕基本是一样的，拆解的方法也是一样的，就是先把这个外边的这个边框先把它拆掉。你只有把这个边框拆掉了，里边的底下这个屏幕才能把它拆下来。这个边框拆法也是一样，如果没有螺丝的话，就用撬棒一点一点的往下撬啊，把这个边框撬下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个边框已经拆掉啊，边框已经拆掉，现在露出来的就是屏幕了。然后慢慢的把屏周下来，首先把这个底下这个屏的边板啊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屏幕的边板，把这个边板先把它在这个倒扣里边都卡着了，把这倒扣都打开，然后把边板把它取下来。然后我们准备一个这样的小卡片，把它嵌到这个屏幕底下，嵌到屏幕底下，把这屏幕的一圈四周划一下。如果有胶的话，就把胶划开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屏幕已经取下来了啊，已经取下来了，就是这一块屏幕。大家看，放到这个平的这个桌子上，它也是直的。这个屏幕，所谓的这个曲面屏，也就是把直屏幕变成了个弯屏幕了，就是这么个道理。其实这个东西也是很简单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换这个背光灯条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透光膜和这个反光膜全部的都拆下去了。现在出现的这一条一条的白色的，就是灯条，和这个平面的屏结构应该是一样的啊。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外框是有弧度的，屏幕是有弧度的。
好了，现在我们把这些灯条都一个个的、逐个的把它拆下来，然后换上新灯条，然后咱们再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全部点亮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拆灯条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灯条这边是原先的原机的那些坏的灯条，然后这边是新的灯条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新灯条装上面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新灯条已经安装完毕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亮度还是非常好的，全部点亮了。那么这个黑屏的这个问题，就是因为灯条损坏造成的。把灯条全部的换了一个遍，那么这个问题就圆满的解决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把屏装起来，把电视组装起来，然后试一下效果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台电视完全组装起来了啊！大家看这效果是挺不错的。其实这个曲面屏和这个平面屏，它这个结构基本是一样的，也就是说，这个曲面屏它有一定的弧度，平面的就是一点弧度没有，全是纯平的。它的更换方法和纯平电视是一样的，只要是胆大心细，这个活其实也挺好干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给大家分享到这儿吧。如果大家有什么很好的建议，请在评论区给我留言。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